今天呢，跟家人们分享一个皮冻的新吃法。在家你就像我这么做，不仅营养好看又好吃，而且特别 Q 弹爽滑。今天呢，就把我的制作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喜欢的就跟我一起学着做吧。首先呢，咱们把这猪脊皮用刀给它夸干净的，去掉油泥，清理好以后咱们给它冷水下锅，加入料酒去腥。开锅以后用勺子打掉表面的浮沫，再加入大块的葱姜，扣上锅盖，小火煮10分钟。煮好以后用筷子一搭就透了。咱们给它全部捞出，用清水洗净，再用刀去掉猪皮内的油脂，给它去干净了。再刮掉表皮的猪毛，全部清理好以后咱们再给它改刀切条。肉皮切好以后放入盆中，给它多来点精盐，用手多抓洗几遍，抓出肉皮里的油脂。这样熬出的皮冻爱成型，而且特别清澈。然后再倒入清水，反复的多清洗几遍，直到水变得清澈了，像视频中这样就可以了。锅中加入清水，再倒入清洗好的肉皮，按照1斤的肉皮2斤的水，这样比例就可以。加入大块的葱姜1个八角，再加入一点料酒，一点精盐。开锅以后转小火熬1个半小时。这个时间呢，咱们用茶板再炒点胡萝卜丝。胡萝卜丝炒好以后给它放入碗中，用开水给它烫1分钟。烫好以后给它捞出，控干水分。再准备一把洗净的菠菜，同样的给它倒上开水。烫好以后给它捞出控水，再切成小段。肉皮烀好以后咱们剪去料渣，用勺子盛出1/3的肉皮和汤，再倒入绞肉机内，加入烫好的胡萝卜丝，用绞肉机给它搅碎，越碎越好。搅好以后倒入模具中，放入冰箱冷藏15分钟，让它定型。然后再取出1/3的肉皮和汤，倒在中间，用筷子给它铺平，再次冷藏15分钟。最后再把剩下的肉皮和汤倒在绞馅机内，倒入烫好的菠菜，同样的给它搅成泥，越碎越好。搅好以后再给它倒入模具中，给它铺平，放入阴凉处让它定型。定型以后咱们给它脱模看成品，好看又好吃的皮冻咱们就制作完成了。最后再给它改刀切成薄一点的片儿。视频都看到这儿了，能否帮老弟点个小红心？就是照着屏幕点2下。你看老弟都这么说了，就帮老弟点2下吧。感谢您的支持，辛苦家人们了。全部切好以后码盘。如果你每天不知道做什么吃什么，你就关注我，方便日后查找。